上。如果心情不好，你就大声叫。如果遇到失败，你也别烦恼。如果不能飞翔，你就努力一蹦三尺高，做一只快乐的无敌三脚猫。插上爱的翅膀，就充满力量。坐上梦的飞船，你就能去任何地方。就让每颗心灵都照进阳光，世界因你而充满希望。超级保姆大赛和让人惊喜的冠军。老婆，你知道你干什么了吗？我告诉你，还别跟我来这套。1个月1500，每天30、50，零花不等。咱们才挣多少钱呢？这日子不过了。趁现在还没人看见，我把广告撕了去。你哪儿的呀？请问是你们家找保姆吗？是。这家主人呢？就是啊，从刚才到现在，我就没得见到过一个人。没见过人？这是你们哪个看到的？没有啊，这等了大半天了，这人哪儿去了？还不露面，太过分了！有没有人呢？家里还有人啊？有没有人啊？招没有人啊？奇了怪了，哎，怎么这小广告招来这么多人呢？废话，但凡是干保姆的，看见您贴那小广告，谁能不来呀？对啊，好，你那简直不是找小时工，是准白领的待遇啊！要不是这小广告是我亲手贴上去的，我都站他们那队伍去了。你还幸灾乐祸啊？我告诉你们仨，弄成现在这样，你们都有责任。二师兄，要不是你，我能贴那小广告？要不是你老吴，我能认识二师兄吗？还有你老公，就算我认识了二师兄，我能傻呵呵的，他说什么我信什么吗？嘿，什么嘿呀？赶紧想辙，怎么把他们轰走！快！反正我们俩没辙。走啦，小五。哎，师妹，先给我让一边。哎，对不起，让一下。这就是你哥们儿哈，一点事都指不上他们。关键时刻还要看你关键，我的老公。为什么惹事的总是你，铲事的总是我呀？这还用问为什么？因为我是咱家的主人呢。请问看见这家主人了吗？没有，这家主人我们也正找呢。啊，这么说你也是来应聘的吧？啊，对。可是你这身打扮，俺这打扮咋了？俺也正奇怪呢，这家主人怎么不在呢？哎，真讨厌！我看他压根儿就不回来了，不如俺们走吧。哎，不能走！回来，不能走！干什么呢？这是啊！这菜市场都开到我们家来了，小五啊！这咱们家怎么来这么多人呢？哎，谁呀？谁是小五啊？哎，这吃到流臭是谁呀？他跟谁说话呢？我跟你说话呢，这。你总说我痴呆，你这怎么连我都不认识了？哎呀，你平时什么时候认识我呀？今儿就显您明白是怎么着？快，你楼上。哎，高小姐，那小广告就是你贴的吧？你就是这家主人，对不对？是不是你干的？是不是？说话呀！是你贴的，是你干的。对，是。那小广告是我贴的，我还跟大家开一玩笑，逗着你玩呢。你还开玩笑呢？你看我这不是，你们想啊，这月薪1500，包吃包住，还给零花钱，这么假的事儿，你们怎么还当真了呢？废话，怎么能不当真啊？啊，这么大的事情能开玩笑吗？就是你耽误了我们大半天的功夫，说让我们走我们就走啊！
你得尊重我们家政服务员。你那广告上白纸黑字写的清清楚楚的，你还想抵赖呀？不行，我们就告诉你，你不给我们一个说法，我们今天就不走了。还讹着我赵小五了，我还告诉你们，我要钱没有，要命一条。不是你们想啊，我一个月我才挣多少钱呢？我一分不少，我就给你们了，那我们不得喝西北风去啊？你也不能骗我们呀！走不走？不走，不走，不走，我走。胖子谁啊？大家不要再为难赵小姐了，有嘛事跟我说。这到底是怎么回事？你给我们讲清楚。对，我就是本次广告活动的总策划兼撰稿人秦大可。各位，赵小姐呢人比较幽默，刚才给大家开玩笑的呀。大家放心啊，本广告活动绝对是真实有效的。对啊，大家等我会儿。让一下。关上了，咱们也把门关上。大家都不要走，听到没有？让他要给我们有个交代。不走了，就在这等着，等他们出来。放心吧，小五，刚才我们俩从你这儿走之后，大可突然心生一个伟大的计划，所以我们就回来找你们了，保证能帮你们渡过难关。小五，我这计划不但让你渡过难关，而且让你找保姆不花钱还能挣钱，信吗？我承认，在之前的接待工作，我们做的的确是有点准备不足。在这里先给大家道歉了。主要今天来的人数比我们预想的多，这么多人，我们不可能都留下用，对吧？所以为了更好的遴选人才，我们决定举办一次超级保姆大赛。等一下，我要问一下，这个比赛要报名费呀？对呀。报名费太高，俺们可不干。本次大赛以发现人才为唯一目的，所以我们只象征性的收取表格的工本费2块钱。不愿意参加的，大门就在那边，你们现在就可以离开。愿意参加的，请速到东航小朋友处领取参赛表格。2块钱还行，是不是？来，报名，要不这就对了，填个表，大家填个表。看看你们，你看怎么回事？右下角掐您的名字就行。乖，给大妈做个示范。就签在这个右下角。咱不懂写字，你不会写啥字？没事，不会写字，咱可以摁手印。对。有印泥。行，好了。看看这报名场面多么如火如荼！想成为万众瞩目的冠军吗？想成为保姆中的保姆，小时工中的小时工吗？请速来报名我们的超级保姆大赛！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请马上发送短信支持您喜欢的选手吧！移通用户发送选手编号到919999就有81。联动用户请发送选手编号到3177，管他3721，丰厚大奖等你拿哟！
家介绍一下评委席上在座的几位超重量级的专家评委。各位注意喽，这几位那可厉害啊！哎，那第一位呢，某大型餐饮连锁店董事长兼总经理，小尾巴胡同、大尾巴胡同、拐棍胡同、郭园胡同4大胡同青年时节之一，素有法式面包王子美誉的秦大可，秦先生。第二位就更了得了，是我们这一片的小尾巴胡同、大尾巴胡同、拐棍胡同、郭院胡同4大胡同的著名才女，红极一时的小资代言人，素有杀遍国贸无人挡 CBD 第1金白领的卢宁卢小姐。叫你呢，啊？说我呢？啊！哎呦，那么多头衔都加我头上，哎呦，我听着这臊得慌。哎呦，谁不害臊啊？可是这种场合坐在这个位置上，都得那么介绍，那么邪乎，那么火，硬着头皮上吧啊！嗨，大家好。第3位，一辈子奋斗在说媒拉纤第一线，有着没奔头的月下老、长喉结的南红娘之称的耄耋老人关劲超。爷爷，哎呀，爷爷，哎呀，看爷爷叫你呢。哦，吃饭了。哦，打个招呼，爷爷。大家好。第4位那就更加了得了，是我们这一片小尾巴胡同、大尾巴胡同、拐棍胡同、郭院胡同4大胡同的著名天才儿童，智商足有148，人称智勇小顽童、无敌3脚猫的天才少年董航小朋友。嗨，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很长时间没有见到你们了，我非常的想念你们哟。那么接下来就要进行我们的第1轮海选单元，我们的专家评委会随机出题测试各位选手的哟。第1轮目标，人人过关 ，OK。超级保姆正式开始。9号选手，请听题。作为一位保姆，你每天都要去学校送孩子。可是有些人既没带孩子，也不是家长，也不是保姆，也去这所学校。请问这些人是干嘛的？学校老师 ？No， 给学校送餐的。不对。哦，我知道了，是高年级的学生自己走去的。恭喜你过关了，过关了！耶！有请16号选手。好，请听题：什么人只上1天班，第2天就不干了呢？哎呦，这种事情多了，我都碰到过。雇主不满意了，被开除了呗。哦，对了，还有小时工，有了今天不一定就有明天啊。哦，对了，还有搬家公司，今天有活不一定明天都有活。哎呀，不对，你说的都不对。正确答案是圣诞老人，对吧？当然，你这个答案也不能算错，对吧？恭喜你过关了！有请5号选手。5号选手，您为什么老笑呀？请听题：用什么锅不能炒菜？啊？罗锅呀。用什么擦鞋擦得最干净？啊？用力呀。5号选手，5号选手，您为嘛老笑呢？你一笑，大伙就跟着笑呀。你们问的啥咱都不知道，咱回答不上来。这样，5号选手，请听最后一道问题。在我们提问的时候，您能不笑吗？能。恭喜你过关了！耶！
下面宣布一下第1轮海选的结果。所有的选手全都顺利进入第2轮正赛。恭喜大家，距离成为冠军又近了一步。下一轮将是非常残酷的淘汰赛，20进18。所有参赛选手请速到董行小朋友处重新填写正赛表格，表格的工本费4元。咋又成4块了呢？涨价啦！哎呀，比赛都从第1轮到第2轮了，当然从2块涨到4块。我们这是有计划、按比例的增长，明白吗？当然了，我们绝不强求。还是那句话，大门在那边，如果您不愿意，可以马上离开。哎，算了，4块嘛，4块也还能承受，先报事情。来，填表。来，不算什么东西。在淘汰赛中，各位选手将在有限的时间内向评委们展示他们的精彩才艺。他们会有怎样的表现呢？苛刻的评委们又会做出怎样的点评呢？敬请期待哟！下面是第3轮正赛，18进16，工本费仅8元。第4轮比赛16进14，工本费16元。第5轮14进12，工本费32元。第6轮12进10，工本费64元。哎，20个7号，你们别走了。我们被 PK 下来了，我们还留着干嘛呀？哎，还有，可以参加复活赛，懂吗？交钱填表，交钱填表就行。来，不讲了。哎，懂不着。恭喜你们3位，你们已经进入了本次比赛总决赛的最后3强，冠军将从你们3位中诞生。工本费仅1024元。这钱儿咋越交越多了？老这么翻法儿，咱可受不了啊！我们不知不觉的就已经交出了1000多块钱了，这可是我整整2个月的工钱。导演，下面的比赛我们不想再参加了，把俺们的钱还给俺们退出比赛。您看您这是说嘛呢？哎，白纸黑字您自己签的，退出可以，但是钱绝对不能退。我的个妈呀！哎呦，这可咋整的？这个贼船一上去，他就下不来了。我交现金。天哪，一个勇士终于出现了！那我能不能采访您一下，夏仙？我姥姥从小就告诉我，是金子总会发光的，是煤球总会发烫的，是财迷总会发财的，是馋毛总会发胖的。所以无所谓，舍不得孩子套不住狼。相信我，我一定会成为冠军的。请支持我，9号叶子。想擦就擦，要擦得敞亮。耶！欢迎回到超级保姆全胡同总决赛现场。好，现在比赛已经到了最后关头，下面请看决赛3强他们精彩的才艺展示。首先介绍9号选手叶子。叶子学历高中，年龄23岁，从业时间4年。9号选手要表演的项目是蒸汽烫裤子。作为一名年轻的家政服务员，我一直追求的目标是让我的雇主每天清晨出门的时候能够穿上一条带裤线的裤子。对不起，如果你的雇主不喜欢穿有裤线的裤子呢？对呀，像我就从来不穿裤子了。想什么呢？我从来都是穿裙子的呀，出席高档 party 嘛。对呀，
我的裤子都没有扣线，休闲。没关系，我可以根据雇主的喜好来调整。如果他们喜欢，我可以把原本带扣线的裤子弄得皱皱巴巴的，没关系的。我的信条是：雇主就是上帝，他们永远是对的。好，让我们记住年轻时尚、以服务为天职的9号选手叶子。好，下面我们介绍16号选手刘嫂。刘嫂学历初中，年龄44岁，从业时间7年。16号要表演的项目是水煮鱼。来，先端给他们尝一尝。我做的水煮鱼是以前我们家户主最爱吃的，因为他爱吃，所以我就到外面的饭馆去虚心的学。后来他只吃我给他做的水煮鱼，再也不到外面的饭馆去吃了。哎，我说，这水煮鱼也挺一般的呀。对呀，我还是觉得饭馆的比较好吃了，对吧？也不够麻，也不够辣，叫什么水煮鱼啊？你们真是不晓得，我用的材料是和外面用的材料完全不一样的。花椒我选用的是川东的大红袍，辣椒我选用的是湘西的子弹头儿。当你们吃第一口的时候是不觉得什么，可是越吃到最后那个味儿就吃出来了。你看，感觉出来了吧？16号选手有点激动，激动仿佛有点所以。我个人的信条是，要想征服雇主的心，首先要征服雇主的胃。说得太好了！来，让我们记住善解人意、烹调技艺超群、笑声爽朗的16号选手刘嫂。好，来，我们介绍下一位选手5号王妈。王妈学历初小，年龄51岁，从业时间14年，对同一雇主最长服务时间13年半。5号选手要表演的节目是洗毛衣。给人家洗毛衣要洗得干净。这叫嘛才艺？也太没特点了吧？对呀，我觉得这是每一个家政服务人员必须具备的基本素质嘛，对不啦？没错，洗毛衣花姐也会。那还没说完呢。咱洗棉毛裤最大的特点呢，就是省水。别人家用6盆水呢，咱只用3盆。而且发挥得好呢，哪还能做到不用洗衣粉？这不可能，对，绝对不可能。只要有共用水龙头，咱就能做到。蹭咱不会说啥信条，咱就觉得雇主对咱好，咱就对雇主好。雇主的钱呢，就是咱的钱，咱要省着用。没有华丽的辞藻，只有一颗滚烫的心灵。请记住朴实无华的5号王妹儿。耶 ！OK。3位选手真是各有特点，不分伯仲啊。但是冠军只有一个，怎么办呢？那么我们把这个难题交给我们的评审团。现在先去一段广告，广告回来之后，我们将揭晓本次比赛的冠军得主。千万不要走开哦！如果你的心情最近有些糟，如果你要觉得自己有点老，如果你要每天忙忙碌碌睡觉不太好，就请看看我们的无敌3小猫。我觉得我只是刘嫂，刘嫂好小节日我不是，哎呀，行，不争了，公平起见，投票。哎，这个公平，起见，快公平，发现民意，来，给，记好了，猫儿唱票，刘嫂1票，王妈1票，叶子1票，要不然1人1票，嘿。后边那3票呢？对，花姐1票，哎，花姐姐2票，哎，这花姐姐3票，我的天老爷呀！
也就是说，在我们当中还有3个人对那个小气、刻薄、自以为是、忘恩负义、以为离了他地球就不转的老女人念念不忘。谁？不是我，是我。给你们投票的机会，你们自己不珍惜，那就别怪我一人黑箱操作了。想擦就擦，要擦得敞亮。耶！最激动人心的时刻终于到了。经过评审团紧张的评议，结合短信热线的人气指数，冠军将花落谁家呢？好紧张哦！让我们马上来宣读本次大赛的季军得主。念别墨迹。哎呀，季军刘嫂。大赛的亚军得主是念在了墨就抽。亚军王妈。恭喜王妈！冠军不用念了，恭喜叶子成为小时工中的小时工，保姆中的保姆。好，下一个环节，请为冠军加冕戴上后冠。下面深情段落，快！化妆助理黑暗，快给药水。又到了告别的时间，今天在台上，我们又将送走2位可爱的伙伴来告别一下。虽然你们没有取得冠军，但是在我的心里，你们永远都是最棒的。王妈，心意最佳，刘嫂，做饭最好。此时此刻，我们看到的是场上场下，无论是明星还是粉丝，无论是评委还是主持，所有的人都在为离开的选手而加油，真是太让人感动了。别哭了，你看这么多粉丝都在支持你们，你们要坚强一些。在离开之前，还有什么话要说？俺想说，观众朋友们注意了，俺想说，给个特写。你骗了俺们保姆的血汗钱呢！你们真是缺了8辈子的蛋了！这段掐掉，不能播。好的，刚刚这一幕感人的场面，相信电视机前的你一定深深地刻入了脑海，真是感动小尾巴胡同啊！下面我们有请冠军得主叶子。叶子你好。你好。此时此刻，面对这么多的粉丝以及电视机前的观众，你有什么要说的吗？首先，我要感谢小尾巴 TV、大尾巴 TV、拐棍 TV， 还有郭岩 TV， 各种 TV。我想告诉大家，你们选择我是没有错的，我一定会给你们带来不断的惊喜。本次比赛，冲！想擦就擦，要擦得敞亮，擦多少地都有你帮忙。从此我们的家就有了新的希望。俺的钱，那是俺的钱呢。不行，俺得把俺的钱要回来去。哎呀，行了，现在什么都晚了，我们都已经给人签好字了。行了，回家吧，走。没想到啊，顾保姆还能挣钱。不看谁出的主意。点点，谢你们的啊。哎，怎么这么
么少啊？不是总共8000多呢吗？哎呀，我也想多给你们点，可没办法。看看，关键这可是你的亲笔签名。这怎么写呀？右下角签您的名字就行。哎，乖，给大妈做个示范。你看啊，就签在这个右下角。咱不懂写字，写什么？你这个二师兄啊，跟我们你还玩心眼儿？说，别让人看。再那么大可，哎妈，又都在这儿了啊！哎，今儿上午啊，咱街道组织了一场防商业诈骗的那个座谈会，咱胡同别的商户都去了，你怎么没去呢？亲大妈，您儿子不用学怎么防诈骗，他不诈骗别人就好了。2分钟之前，您儿子刚诈骗了我们一道。这话，看你还能了？没事。哎，坐。闹着玩的。哎呦，我瞧你这头汗呢！好家伙，怎么了？行吧。哎，行。哇哦呀，回来啦！叶子，你一个人把房间都打扫干净了？是啊。你一个人哪挺快的嘛？我这打扫完卫生啊，看也没什么事儿，我就把外面花浇了一遍，把鞋子也擦了一遍，刚刚还给董行补了会儿功课，啊，沙发换了布套，卧室换了被罩，我刚还捎带手把晚饭也做好了。哇，哎，爷爷中了是吗？我轻点啊，轻点。舒服。哎呀，你还会足疗？是啊，我以前在足浴城也干过。哎，要不一会儿吃完晚饭，我给你俩也按按。我宣布，你已经全方位的超过了我们家以前的保姆，太给我争脸了。我不知道你们以前的保姆是一个什么样的人，但是我说过呀，既然你们选择了我，我一定会给你们带来惊喜的。所以你们一定会把以前的保姆彻底忘掉。哎呀妈呀，说到我心坎儿里去了。老公签。哎，别呀，还没捂热呢。小气那样，反正也是白来的。快，叶子，哎，第1个月的工钱提前给你，只要以后干得好，重重有赏。谢谢主任，谢谢主任。哎呀，这胜利的果实没让罗家人看见，心里痒痒的难受。我也觉得。怎么办呢？叶子啊，我打算明天请全胡同的邻居们到我们家来吃饭，你做一桌子菜成不成？收到，没问题。请看我的杰作。主任，我就买一个菜，你说我穿成这样是不是有点过呀？啊，对，我也觉得是。现在根本分不出来你们俩到底谁是女主人，谁是女保姆。呸！叶子，从今天开始，我跟你约法3章：第一，每天出去买菜必须打扮成这样；第二，称呼我们男主人、女主人、小主人；第三，你也不叫叶子了，你叫朱丽叶。为什么呀？哎呀，别问为什么，大户人家规矩。走吧，小主任。好。曼达，你快点儿！来了，我的小主任。走吧，朱丽叶。是的，小主任。朱丽叶，哦，你就是本年度超级保姆总冠军呀？是啊，怎么了？这是我们家原来那保姆科技的特效。明白了。你好啊，大姐。你好啊。啊，穿的倒是挺漂亮的哈，赵小武的吧？是我的。怎样？朱丽也没你的事了，去买菜吧。是的，女主人。再见，男主人。走吧，小主人。正好，正式通知一下，今天晚上6点半，我们家请所有的邻居来吃饭。大厨就是我们的新保姆朱丽叶。当然了，如果你要是想来的话，我们也没有意见。你们请客？有钱多的烧得慌，咋整？哎，花姐，来啊，来。朱丽叶怎么那么眼熟呢？看着好好吃呀！愿吃。
都4点半了，还有2个小时，咱们去通知邻居吧。好啊。小姨，我要把虫虫他们叫来。好啊，没问题。要人去了，虫虫。叶子，你就大显身手吧。放心吧，我一定会给你们惊喜的。爷爷，我扶您上楼歇会儿。好。来，慢点啊。哎。来。爷爷，咱家的保险箱放哪儿了？哎呀，不就在楼上你们屋的床底下吗？哦，小五啊，我说你现在是怎么了？糊里糊涂的，你什么事儿都不记得了？哦，来，爷爷慢点啊。哎。老先生、老太太，请。欢迎啊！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听闻关先生家里聘请了一位超级保姆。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向你们犒扰一顿呢。听说朱丽叶小姐呀，不但厨艺精湛，而且你看，社区里的老百姓都奔走相告啊，夸她是家政服务行业的翘楚啊！哎呦，过奖了！对了，你们家的那个阿曼达为什么没有来呢？哦，阿曼达呀，今天给我们请了个假，说有点事儿找他那个前任雇主去了。没找我们呀？不是说你们只是他的前1任雇主，他还有前2任、前3任。算，不管他了。来，里边请。想擦就擦，要擦个敞亮。想擦就擦，就擦个敞亮。比赛都结束了，不用擦了。不，敞亮了。现在可敞亮了。朱丽叶来了，我们家就大变样了，看。怎么回事？咱家影碟机怎么没了？功放呢？完了，我的400块钱也没了。相信我，我一定会给你们带来惊喜的。卧室怎么开着？完了，之前的东西都没了。朱丽叶，你不要拖泥又带水，你骗我，你抢我，好干脆。朱丽叶，你让我今天太狼狈，你给我玩的是卷包我的主人，你们这是出大事了！我的阿曼达啊，是他们家那个朱丽叶吗？没想到他下手这么快。今天我见他第一面就觉得眼熟，后来才想起来，有一回我不是去南四环叶海英家干过1个礼拜吗？对，他家之前的那个保姆就被发现偷东西的习惯，被辞退了。我去那天他还没走，正哭哭啼啼和主人求情呢。那您说那保姆是不是就是朱丽叶呀？听着，我见了一面，不敢确定啊。今天下午我就去了一趟英家，他们就给我找出了这张照片，你们看看。哟，这不就是他吗？对，就是他。对呀。英家人说了，他们后来调查才知道，他这个偷东西习惯可不是1天2天了。咦，没想到怎么跑到你们这儿来参加这个超级保姆大赛了？二师兄。都是你爸出的馊主意，非得要找什么不要上岗证的保姆。小概率事件，绝对是小概率事件，碰巧了。你说现在怎么办呀？我没他资料，上哪儿找他去呀？哎，他这个照片后面有他那个身份证号码和原籍住址啊。哟，真的写还挺清楚的。咱赶快报警吧！报警！对，报警！我的主任，你们就不用去了哈。幸亏这次有花姐姐，要不然咱们损失还不知道多大。
呀，你又惦记花姐姐啦？哎，怎么可能呢？我怎么可能惦记那个小气刻薄、自以为是、忘恩负义、以为离了她地球就不转的老女人呢？哎，我认真人怎么那么毒呢？人家这次立了这么大功，你怎么背后这么说人家呀？啊？嘿，哎呦，冤死我了！这是我说的吗？这个？我跟他的恩怨也算了了，以后在街上要碰见的话，你们还是可以跟他打招呼的。真的？真没想到还能白捞1500。小五、范姐，你们俩站好了，给我。啊，行，你们俩给我走。怎么了这是？你说你们这几个孩子，学点好行吗？啊，没事弄那什么超级保姆大赛，蒙人家保姆的血汗钱，你们亏不亏心呢？啊，这跟诈骗有嘛区别？今天大妈我做主了，大义灭亲，把赃款给我吐出来，吐出来！小五吐吧，我们都吐了呀，我还没捂热呢。哎呀，行了，交出来吧，拿着这个脏钱，你睡觉都不踏实。待会儿啊，上我办公室，我给你们发钱去啊。谢谢大妈。哎，别谢我，谢花姐姐。要不是她到组织上反映，我还不知道这件事儿呢。谢谢花姐，不用谢，不用谢。只要你们认清了黑心雇主的真实面目，从此不再上当受骗就行了。很高兴见到你现在这个样子啊，显摆呀，接着在我面前你显摆呀。哼，这叫什么？叫穷显摆。再见，亲大妈，咱走。来，姐妹们，上班走，赶紧慢走啊，花姐姐。再见，花姐姐。花姐姐有时间来啊，慢走。花什么花姐姐？你不是说能跟她打招呼吗？我宣布，在咱们家范围内重新对那个小气刻薄、自以为是、忘恩负义、以为离了他地球就不转的老女人重现封杀。睡吧，小宝贝，蔚蓝的夜空多美，小星星眨呀眨，陪你安然入睡。安睡吧，小宝贝，蔚蓝的夜空多美，小星星眨呀眨，陪你安然入睡，天像梦让人醉，看你娇嫩如花蕊，愿你一生平安，幸福永在你周围。安睡吧，小宝贝，蔚蓝的夜空多美，愿一生都幸福，平安永在你周围。像梦